妾是上酒，老夫也有一杯。不能为今受我。今年你我七十上寿，难得留在朝中温情一堂，七次八姓也要紧紧拜寿。今日怎可以算得是和家欢乐？家欢乐啊！众家孩儿来了。去了。等公子一到，这才是真正的家婚呐！家婚啊！家喜得你一定进前来拜寿，弟兄们相见定要畅谈愉快啊！是啊，为兄久在边关，无暇亲近，今日吴某起得上寿，同来拜寿，实是难得呀！难得呀！啊！咦，老弟。来自衣食宫门，因我受训不精啊。不过，你看宫门附有红灯是不能进去的呀。怎么，没有红灯就不能进宫去吗？是啊，这是宫廷法度吗？传见驸马吴将军罢了。通禀公子，是本宫求见。是啊，夫妻相见，玩得心应通禀。这是君臣有别呀！哼，亲子有言，倒是与众不同啊！啊，老弟，这样看起来，你见到公子玩得三跪九叩，应过君臣大礼了。这是王家
理解嘛。哼，龙子凤女正好威服你啊！有情驸马在宫里，请驸马在宫。请吧，老弟，我在宫外等你。此次小弟去来。同气氛。驸马下早来了。请公子同去分呀，与爹娘拜寿。四儿们，公子四儿了，臣子。公子说话，放了无辜还在宫外呢。哎呀，你真是对我跟你接近。是不少了，公子，
还是一起去吧。啊，那你有无可先行一步，我随而随来。走。你真是片刻之别，你话此是本宫真子。本小草来了，小草来了，身上有子语，身上有子，你尔等年早三日，是龙一呀，圣恩浩大。啊，落地，今天公子他来不来了？爹娘大人。公子他哪里不来之理呀？公子到来，儿等与爹娘上阵。是啊，公子来，哪在这家门哦？禀公子奉驾祭拜。儿满兵塞奉驾行，是家请了，雪儿等百岁，雪儿等百岁。
受诏这里王爷摆寿。好，传我出去修中修下修理太尉，请你为大人花厅陪酒。是啊，钟家孩儿，弟弟，再为我去到花厅接待宾客去吧。遵命。啊，王爷，昔日父母难得亲近，就叫他们在此陪伴于我，也可举谈家常。好，昔日父母就不用去了。孩儿遵命。老弟，母亲教你呢。母亲，你也不用去了。孩儿，我去哪里？你等也到鱼塘陪伴女兵去吧。遵命。落地，公子怎么还不来呀？想必就要来了。只怕公子来时，沈家酒菜都要散了。本来嘛，沈家是金子月之体，怎能前来与公母拜寿？你真多口！哎，老弟，来。马爷，东姑太子与老王爷拜酒来了！东姑太子也来何处？公子，你君来不来难容忍，将我的夜日他干地，我请公姑太婆郎，妙子不家不便宜，卑鄙母亲才不去为公与他。老弟，我儿匆匆出府门，因为公子恼在心。昔日快在跟，啥有事苦所谓？孩儿遵命。趁机为公作，要想君才分明白，怒冲冲来到宫门外。老弟，慢走。这是为公去，你所为何来？小弟要为公去和公子评理。老弟呀。本是王家女，她与那宗家所理难相比，眼里你万须残忍心，独自为君臣名闻耕耘你，倘让你委屈相争吵，难免要生言是非。你连累爹娘担忧起，恼了王家应不依。来，随我饮酒去。不是我看戏的，他才是酒
子若言女，嫁一个家就是我管的亲，我怕什么王家义不义？帝王也要讲道理，无过何必太无情？落地，放手，你放手，放手嘞！落地，落地，落地。全民万物保在今，阿拉三朝翻天下乱，重新唐诗见长不知你，无所以封他千岁分阳王。分阳王兄受大吉，名牌子百人伺候礼，年来漫步后公园，与万岁对手同享喜。
进宫婚天喜地，今日又是此模样。我也不知道啊，王儿。王儿休要夸弟弟，有委屈细细诉，哪一个大胆滚起你？只可恨苦马怎样，就在为公把我气。就在啊，自动驸马早晨以来从来不会饮酒呀。是啊，我也知道驸马他不会饮酒，但不知在酒醉时从何而起。父啊，母驸马他本来不会饮酒，自从早晨以来，他今日一杯，明日一盏，就大大的吃起酒来了。他吃醉不吃醉，与王儿怎样？父啊，母不要哭。今日是凤阳王寿诞节，他要儿去拜寿，同往府邸。是啊，今日是你公布寿诞之期，想必你同去拜寿了。儿我怎么？儿在宫中做什么？儿与四儿们，我与四儿们一同去了。儿与四儿们与我去了。啊！今日是你公布寿诞之期，竟然不去拜寿，你看，堂堂王家之女，怎么连这点礼仪都不知道了？是啊，王家之女连这一点礼仪都不知道了。好不懂事的孩子。母自动，不要去睬他。凤阳王虽是儿空的，帝王家讲的是君臣礼敬，侍从盘古分天地，君拜臣是不可以。王儿是话无道理，且听父王教导你。人气国法儿是君，人家把你是国家的儿媳，你做些无理该去拜寿，拜不得，不去拜寿少礼仪。拜不得父啊，拜不得，拜不得。怎么还要是拜不得？拜不得。好，那帮有你母儿，你去对你母儿演讲，王我是不愿听你的话。往下猜，这晚生活体统。国法莫要失去，实施家法。你是国家的儿媳，国家是你供的，应该要拜，真是拜不得呀！拜不得，拜得的，拜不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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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要哭，你是拜不得，就算拜不得，就是拜不得。母儿，你对父王去讲，你自己去讲去，你去讲，你去讲，让我去讲，我去讲。万岁，你得说上一声，好的王儿不哭，你可往下问啊。我说上一声拜不得，他就不哭了。你说上一声，不要哭。
不要哭，谁说拜不得，拜不得？本来是拜不得嘛。嘿，往下讲。父啊，梦儿，他进宫来不应君臣礼，满王府里把儿来欺。他怎样欺你？父王啊，他英雄不过好父亲，他把我一把抬在身爱里，他那里军当左右的，当得儿遍体鳞伤父子皮。哎呀，爹娘没法子，只好来见你老弟弟。这个小奴才，王儿虽然不去背仇，他也不该当起我的王儿来了。是啊，驸马经过打起我的王儿来了，这还了得！哎呦他去看来是青裳还是红裳？王儿，你伤在哪里？快摸一观看啊！母儿，驸马他真的打我了。母儿，你不用再看了。看了3个，你我看你做主啊，在哪里？怎么？你一定要看，一定要看。母儿，来。啊，怎么你没有啥？哦，有啥？有。万岁啊！王儿说驸马真的当了他了。哦，当得他浑身上下浑身。是青裳还是红裳？王儿虽有伤，我也不忍看见啊。那大年纪连这点小事都办不了。好，待我亲自来念上。王儿，驸马当你是青裳还是红裳？待武王看过也好与儿做主。啊，父啊，刚才我已经看过了。父啊，你不用再看了。我看了不算数，武王我一定要看。怎么？你一定要看？一定要看。好，试试你的看，一点伤也没有。哎呀，父啊，原来你是在说谎。父啊，我虽然没有啥，可是是被他当了一仗。小夫妻争吵乃是常事，你不该进得宫来看成遍体鳞伤，搬弄是非，嘿，真正的该当。我实实的该当。你看，现在你冲成这个样子，怎么当时是我冲的？难道你就没有冲他吗？我还能把他冲成这个样子？自动，不要去踩他。真假？他赛到江山天长不知你，啥不是他父子们所传在沙上，你父王哪敢做皇帝？这一个小鬼！你们夫妻争吵倒也罢了，怎么动不动提到国王的江山来了？是啊，他不该提起父王的江山。我才为此讲这个有空各子女心生异念。事故到小不忍责论大名，国王岂能因小而失大？
阿子龙，万岁，你可记得当年国王兄收复两京，谢驾封王之时，那是先王圣圣，这大唐江山有情在上。先王爷爷如此说法，看起来这江山是国家挣下的，那与驸马有什么相关呢？是啊，这大唐江山本来是国家挣下的。是啊，这江山还是先王爷留下的。分明是国家挣下的，怎么说是留下的？留下的，挣下的，留下的，父王留下的，留下的。哎，怎么还要是留下的？留下的。好，那么由你母儿，你去对你母儿演讲。王母不爱听你的话，下载，这还了得！哼！母儿，这江山是留下的呀，是国家挣下的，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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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的，不要哭，带你父王去讲。你与我去讲，哎，真把你宠惯了。万岁，你就说上一声留下的，王儿他就不哭了。还要我说？说上一声吧。不要哭，不要哭，留下的，留下的。本来是留下的嘛。哼，父王，你是驸马，他该讲吗？人理是不该讲。好，既是人理不该讲，父王，你就该奖罪于他。本该奖罪于他，看在王儿份上，也就少过了。哎呀，父王少不得，少得，少不得，少得，少不得。驸马英雄是体面，金枝玉叶怎能把头低？就父王要与我出气，你要怎样出气？叫他打，叫他打，你不打不战而不义。好，我就与你出气。小鬼太无理，他不该把我的江山里。明日早上上青莲，我杀了鬼又出气。万岁，年少夫妻争吵几句算不了什么，你何必生这么大的气呢？难道此事就罢了不成？一个儿子说出了句话嘛，也就算了。哎，哪有这样容易？说什么年月苦少时，他们要是国王把王儿气，我杀了他也来争过他大儿来，免得我王儿再受他的气。哎呀，你看你娃真的生气了，我看你这生得了哦。啥正在了小鬼，叫我心中真傻的。
王儿为心已作意，干脆牛逼同争气，跟我皇自从盘古分天地，哪有个岳父斩女婿，倒不是明早早上殿去，将我妈的棍子，将他的棍子给去了。加身赛祭皇上帝。自动是瓦台无理，不该披布连续。小鬼当王儿彻夜无理，他万国替他的功劳把过去，要死要下要有气，也罢。我明日早上定要将归。你要将他怎样？我要将他千刀万剐，我不必。哎呀，父王息怒三小气，你要征服吗？儿与我的。刚才不是你叫我王斩他吗？事情还有什么话说？儿的终身有你母儿作保，儿不必多虑呀。我只落得富可无依，我占归是家业，他无
歇歇去了。哎呀，驸马指示你，明日早上光是有发落。我看你怎样发落？我看你呀，真是一个老骨头。这件事啊，都是你自己杀出来的。母儿，要是父王他真的斩了驸马，儿不依。母儿呀，咦，母儿，母儿。娘就带起，君在他不肯低头拜父啊。如今公与他去并离，他反而恶言恶语来逞强。说什么君辈成事不得，说什么凤凰雀鸟不相当。他既是金枝玉叶帝王女，为何与我归配乱花？堂堂王家之女，与何匹配？那个娃有什么不称心吗？弟弟呀，就要娶个死女，帝王之女杀大礼。高挂红灯能进宫，福登不得10公里。进不去先是君臣里，夫妻娃儿顺利。而本是今天里的男儿汉，我实乃用人之门气。弟弟帮儿上酒店，走着千刀万剐，我推不低。你不怕死，孩儿不怕死。你来阔。我野蛮苍苍来了去，难道你不怕连累老弟弟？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就不连累你老弟弟。教回门，有将他取下官配，与我帮了。
回吗？江怒臣帮上去，王爷，王爷。不知是凶还是吉。罪万岁！本阎王方至上天钦差，拜驾。领旨。好一个老臣，国子女，他向来清水有百里，国王一枝青松与世比。水上分阎王国子女，朕旨。万岁谕旨，分阎王上天。领旨。教为民间帮上天，真不叫臣心才惊。二可的无美人，不知当王义不义。唐朝万岁问起你，你这是就在荒野必有意。孩儿从来不把你的小如尘，为吾这般做妇女，尽管丞相不肯依，还不与我上天去。此番要可而勇气。
王兄才不起，送金儿上金殿，我最跪地，能够把故事君认识你，人家把故与你是儿女亲戚，情与骨啊并肩行，王兄亲说尽教育，老臣忘了。我名字绑的是小狗哎，我这里假作不知去问知你。啊，老王兄，也就下绑的是谁家子？她就是陈蝶儿王的女婿，不连续身外无才。哎呀万岁！奴才就在当公子，西中晚上他无礼，曾替我王臣之意，教诲们有。夸奖国恩在修己，欺瞒大犯。我不算是谁官在，哪一个官在我也许，还不送报？是。谢万岁！先是下完了小公寓，孤王与我来问你，小夫妻争吵本上事，为什么八股的江山地？能够把本给家立章啊，真正的给账。孤王真杀得咱女婿，百姓万岁不在。王玉儿家中三级问朝议，谢万岁，请驸马给意。祈求万岁，关羽才给报不给赏我。老王兄，你就不用管这些了。贵儿年幼孩子气，小夫妻争吵上有的，事故到清官难断家务事，你何必为他们费心机？你莫道要将驸马斩，你要是动一动他呀，不也不义。王兄宽心为不的，明公主到分衙。
愿国爱见驾父王万岁，禀神，谢父啊！二人有本启奏，走来。永州，二人是与公子婚配，宫门外圆挂红灯，方能进宫。进宫之后，先迎君臣大礼，谁才能夫妻俱大？我想，自从盘古以来，夫妻之间只恐乎此法度吧。哼，听奴才之言，难道连君臣大礼你个违抗吗？孩儿不管。哈，孤王传旨，从今以后早晚进宫，把宫门红灯、君臣大礼一概免去了。多谢父王。皇兄，明日命公主到汾阳王府与皇兄赔礼。老臣不管，老臣不管。驸马楼盘孤王，皇兄三请为父。臣领旨。在今天讲过了高尚大礼，为国愿在于儿送把瓦地，君才女不白受，三顺十里。不该太放肆，全当昨天。王，为什来教自动往日君才？啊，驸马来了。夫妻不可上争吵，同来见过毛里。是啊，在此见上一礼，也就和好了。你去劝驸马，你劝王儿。啊，王妈儿啊，少年夫妻争吵几句，算不了什么。来来来，见上一礼，也就好了。哪会他见礼？我也不见。一个大东，一个西，王家子女不争气。唐帅不听吴王言，莫怪吴王要当礼。什么？驸马在后宫玩的越当狗，父王你要打？好，随你打，随你打。你看，都
被你宠成这个样子？这呀，都是被你宠出来的。哼，由他去。驸马过来听旨。在。从今以后早晚进宫，把宫门红灯免去了。谢父啊！父啊，你把什么免了？把宫门红灯免了，与你有什么相关啊？哎呀，父啊，这宫门红灯免不得。为什么免不得？父啊，是免了就免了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得。不但把宫门红灯免了，就是连军人大礼也就免去了。多的父啊！父啊，你又把什么免了？把军人大礼免了。哎呀，父啊，这宫门红灯免是免了，这军人大礼万万免不得。怎么免不得？儿我还要为父为父。哎呦，他还要为风为风。父啊，随我来啥吧啊！父儿讲只是免了就免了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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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。我是免了就免了，我是免了就免了。驸马，父啊，堂上公子在得罪你，全当昨天不管你。父王有旨将你当。你要是真的当他，不义不义，啊，自同万岁。少年之人心性刚，你上前去劝一劝你的心，真是。母后我爱女儿，更爱女婿。公子他是有小阳关，就是父王失宠了他万不义。君才女不备受，是他无礼，你不该将他全当作替。驸马儿啊，你气他呀你，谁也不肯把头低。你娘他娘你，自认自你是夫妻，小夫妻相亲相爱是雨水，比娘见了多欢喜。他也相劝结为那一个丈母娘不爱女婿，劝罢了女婿，劝我女君才为娘今日要教导你，你才是帝王女，你嫁到国家是儿媳。倘若你不忘受待见，那驸马不来
利益博弈，想想别人的相思剧，你不该进得宫来办是非。来，同来结果和睦里。马儿啊，上在街上一礼也就好了。来，街上一礼，小安，哼。上去叫一声公子，叫不来的，怎么叫不来的？去吧。公子，驸马。驸马过来听旨，在明日陪同公子到汾阳王府与王兄赔礼。遵旨。四儿们，公子和驸马为公速来报我。是。宫底手大，啥无多。百小贤瑞归公园，汾阳府经过了夜幕海岸，驸马公与来去交替人缘，一天风波云雾散，雨过天晴渐悠远，此去未到乾公园，还需要去小的公子关，抬头不见红灯圆。这房外了，这宫的红灯已经灭去了。他要打扮进宫园。
军人大吏们已经免去了啊！已经免去了，免去了。公子，说什么？你在父王面前走得我好大的一个本法。你在何苦打着我好大的一个巴掌啊？难道我就当你不得？难道我是治你不得？此次我还要你打，哪个傻的当你哟？那，驸马爷在下赔礼了。